请尽量往前坐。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礼拜就要开始，请用诚心实意来敬拜我们的上帝，请奏乐。我要一心称谢耶和华，我要传扬你一切奇妙的作为，我要因你欢喜快乐。至高者啊，我要歌颂你的名。敬拜赞美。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非常的高兴，欢迎我们永光教会的弟兄姐妹回到圣殿来做礼拜。在这里我们要来敬拜神。虽然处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但是神告诉我们，四面受敌，我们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但是却没有失望。虽然遭逼迫，但我们不致跌倒。阿们。即便被打倒，仍旧不死亡。这就是神给我们的应许。所以我们要在一个艰难的环境当中，我们更要依靠我们的神，因为神是所有一切万物的主宰，他胜过病毒，他胜过一切。即便科学家很厉害，他的智慧仍要从神而来。所以我们基督徒知道，面对这样的困境的时候，这样的环境，我们都明白一定要透过祷告求神赐给我们，在现在整个环境当中，神必赐下力量，也必赐下医治。阿们吗？阿们。感谢主，当我们在上周听到整个在这个新的药物的疫苗的发展的时候，我们听到已经有新的疫苗出来的时刻，我们心里面确信，因为我们祷告，因为我们祷告，神就垂听并且回应了我们。所以我们每一个人的祷告都不落空，怕的是我们懒惰不祷告。这个时候都是我们要在神的面前向他成名，委身于他，就是祷告的时刻。阿们。这个时刻，牧师邀请弟兄姐妹一同起立，我们预备好我们的心，来到这里。首位重要的就是我们的神，我们全然来敬拜他。哈利路亚！我们将我们的手举起来，给自己一个安静的时间，求圣灵运行在你的里边。你的敬拜不是为了哪一个人，你的敬拜乃是定焦在耶稣基督的身上。哈利路亚！圣灵的运行让我们除去所有的忧虑害怕，因为他是掌权的神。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说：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渴慕你；圣灵，我渴慕你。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好不好？在这个时候，我们要特别为了这个疫情，我们要开口来祷告。我
我们要开口来祷告，求神让我们有一个平安的心，来到他的面前的时候，我们敬拜他，神就悦纳我们的祷告。1、2、3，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因为主，我们知道你是听祷告的神。主啊，你总是不丢弃我们。主啊，我们在为了这个世代祷告的时候，主，我们在你的面前悔改认罪。因为主，我们知道你的心意要我们走向在主你的真理道路上面。主啊，你是真光，主，你是真理，你是生命，你是道路。主，当我们所有的基督徒来到主你面前的时候，主，我们唯一能做的，主啊，我们敬拜你，我们悔改认罪。主啊，我们也为这个世代带下祷告。主，你的灵在我们当中，谢谢主。主啊，谢谢你，因为你说你垂听你百姓的祷告。我们自卑，我们在你的面前祷告，寻求你的面。主啊，当我们转离恶行的时候，你就医治这地。谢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你是我们的高台，是我们宝藏。主啊，你更是胜过病毒的神。谢谢主，主，我们的心要仰望你，因为你的灵就在我们当中运行。谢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要用使徒信经来告白我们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的复活，我信永生。阿们，阿们。我们一同来飞翔在神的国度，一起来赞美他。神的慈爱天天与我们同在，大山为我们挪开。虽然道路崎岖，困难险阻，但我心中知道你一直都在。不能明白为何担子重担，但我
是这是一个末世。主啊，我们知道，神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即便在各样的患难，主你仍旧与我们同在。主啊，我们的心要向你敞开。主，我们还有许多我们的家人，他们还没有信主。主啊，我们在意他们的灵魂。主啊，我们靠着你，你必加添我们力量。主，当我们再一次在你的面前向你呼求的时候，你就应允我们。谢谢主，主，谢谢你带领我们，让我们走过任何的一个季节，春夏秋冬都有主你的同在，我们就不惧怕。感谢主的恩典，哈利路亚！弟兄姐妹，我们有一个祷告的心，我们先请乐团来带我们，哈利路亚！将你的生命、你的岁月交在主的手里。再一次的来到主的面前，回忆过去你走到现在。神他是一个应许的神，不管我们经历到什么样的困境，神他说他永远与你同在，他总不撇下你。也许你会觉得好像有时候神好像撇下你了，其实可能是我们离开神了。神要我们回到他的面前，回到他的面前，因为主他是等候的主，他期待我们每一个时刻都与他紧紧的连接，
好叫我们能够在这个地面上能够分辨出属灵的世界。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耶稣，谢谢你，主啊，你的灵在我们当中来运行，主啊，你垂听我们弟兄姐妹每一个人在你面前的呼求，主啊，你的恩典够，主，你总是祝福，主啊，你看着你，主啊，你说你的眼，你的心，你查看我们的心，哈利路亚，主，谢谢你。哈利路亚！我们要请弟兄，我们要请弟兄来，弟兄来。风雨的时候，才知道你的温柔。多年前，几年后，仍然相信你。姐妹来。一年年的长大，一次次的谢幕，你都陪我安慰我，怜悯我。一起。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看我引导我，保护我，依靠耶和华的人，什么也不怕，依靠耶和华，你的不撇下。弟兄姊妹，这个时候我们要来为一件事情来祷告，就是牧师刚刚说到我们的黄慧珍姐妹是照明小组的姐妹，她现在正送到和平医院，我们来为她来祷告，求主真的是将她的医治再一次要在慧珍的身上来彰显神的作为。我们了解慧珍的状况，但是我们相信神就是她最大的保障。阿们。他现在在医院，不管情况是如何，神要与他同在，并且要带给他心里面得着那最大的安慰，因为她是神所恩宠的女儿。阿们吗？弟兄姐妹，这个时候牧师邀请我们用右手来为我们的慧珍，我们为慧珍来开口祷告，1、2、3。主耶稣，主耶稣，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慧珍现在正在医院里面，主啊，你的灵与他同在，主啊，你医治的大能在他的身上彰显，主啊，我们现在唯一所求的就是主，你要与他同在，主啊，你要赐给医疗团队给他们足够的智慧，主啊，让他在需要之处主你中赐下大能，主耶稣，主耶稣，你差派天使天军与慧珍同在，与他的家人同在，主啊，夺去他心里面的忧虑，主啊，夺去他心里面的恐惧，因为主你所赐下的平安，好过我所怕。这个时刻，我们也要来为小组来祷告，我们要为秀莲小组，秀莲小组也在这吗？我们请秀莲小组的姐妹在这边哈。哇，这些的姐妹在这里，我们要为秀莲来祷告，求神让他们的铁三角秀莲、可华还有月英，让他们在牧养他们的组员的时候，他们真是灵里面充满了富足，充满了喜乐。阿们吗？神也要给他们属灵的智慧、属天的能力，叫他们在牧养的时候，每一个人都因着他们的牧养，他们得到灵命的成长，越来越茁壮。求神来帮助他们的组员，每一个都与神有亲密的关系，让每一个人在他们的家庭当中要得到神的保护。阿们。在秀莲的小组，他们的小组在上周有一个组员也过世，蒙主恩召，我们也真是来为这个家族来祷告，好吗？这个时候我们举起我们的右手，然后指向我们的秀莲他们所站的位置，他们就在那个角落里边。好，我们可以向后转，我们来为秀莲，我们来为秀莲举手来为他们祝福的祷告。1、2、3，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祝你的灵在秀莲他们的小组，主啊，你是大有能力的，主啊，你看这小组为宝贵，主啊，每一个组员都是你所恩宠的，主啊，你赐给我们的秀莲组长，赐给他的铁三角，主啊，在你的里面大大的得着能力，主啊，你使他们的脚步走在那个稳妥之上，主啊，
刻不撇下。即便有千人扑倒在你的身旁，有万人扑倒在你的右边，这灾难却不临到你。阿们吗？阿们。我们带着神的话语，他的能力，我们每一天都要活出神的健康出来。阿们。感谢主，我们用掌声归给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因为他是配得赞美的神。弟兄姐妹，请坐。这时我们要来攻读圣经，记载在新约约翰福音14章16到17节，25到27节。请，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就是真理的圣灵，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你们却认识他，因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里面。我还与你们同住的时候，已将这些话与你们说了。但保惠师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来的圣灵，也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并且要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话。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愿上帝话常常在我们心中。接下来要请利未诗班来献诗，他们要献诗的歌曲是《祷告的力量》。
现在要请本堂主任牧师周牧师来证道，他要讲的题目是经历主话语能力的途径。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主，让我们今天可以一起在这里敬拜。在特别的非常时期当中，我们当然要做有智慧的这一些的安排。感谢主，让我们教会能够预先的来做该怎么来处置任何的情况，让我们有智慧，在神的爱里面，能够更看见弟兄姐妹是蒙上帝保守，而且得神祝福的。感谢主，让我们今天可以在这里继续来敬拜。那好不好？我们请大家起立，我们一起来宣告神的话语。来。上帝启示的圣经是我生命的保障，能力的源头，选择的根据。现在我要领受真理，我用信心宣告，我的心门敞开，灵魂苏醒，我必力上加力，恩上加恩，奉主耶稣的名，阿们。请坐。我们从这段经文要一起来思考一个题目，叫做经历主话语的能力的途径。那从这段经文里面今天我相信我们可以更多的来认识神话语的能力是要赐给我们，并且神已预备好，让我们可以能够全然的来接受。我们知道古今中外的人都一样，都期待在这个有限暂时的世界当中去寻找那永恒无限的一个依靠。而这些的依靠是人们所盼望的，就是他们盼望透过这样子，让他们的生命活得更精彩、更有意义。我们看从古代的皇帝，他们在寻找那长生不老药，对不对？就知道他们想延年益寿的，让他们的影响力更大。那我们也看到，即便是这些市井小民，他们也力争上游。想尽了办法，就是为了让造福他的子女，让他的子女未来能够更有能力、更有影响力，在他们的社会当中，这是理所当然的一件事情哈。那我们也看见盼望这样永葆青春，这也是我们现代的人所期待的。所以不管你不管我，我们总期待我们可以散发那种青春的活力出来，对不对？所以女性来讲，她们不只要冻龄，她们更期待是什么？逆龄啊，对不对？看起来就是少30岁那个感觉哈。有的说我少30岁就等于还没出生，不是吗？好，男性也是一样啊，总是盼望能够更有活力，能够更展现这样的一个让人羡慕的一个现状哈。但我们也看见，不只是这样子适婚年龄的他们也在期待、渴望。有的人是期待能够找到长期的饭票，那有的人是期待能够少奋斗20年。那你看，如果用我们的整个的正确的观念来看，这一切是不是都是 OK 的？只要用正确的方式，
光明正大的，我相信这都是祝福的，这都是蒙福的。若用信仰来看呢，我们也许会有不同的一个方式可以提供给我们，那就是更有效率的、更清醒的方式，能够让我们青春活力，永葆青春活力，让我们生命当中能够真的是光彩亮丽，这是可以得着的。而且我们相信，这是在信仰里面，神本来就是为我们所预备的。所以，愿神帮助我们，不管是青春活力，或者生命活得光彩亮丽，我们相信那一些都是从内而外的东西，那一些都是从内而外涌流出来的。好，所以这些在信仰里面，我们是可以找到秘诀的。所以我们看这段经文就会了解，耶稣可以让你永葆青春活力的，你相信吗？跟隔壁说，你有耶稣，你可以青春活力。而且是可以永葆青春活力呢，那棒吗？哦，那是一件很棒的事哈。我们看这段经文，就是耶稣在离世之前呢，对他的门徒非常的爱他们，所以呢，就把他最上层的武功秘籍来传授给他的学生哦，就让我想到，好像一个老师傅他有一个爱徒，学功夫学了好久了，但老师傅觉得说，可能他在世的年间不久了，所以他会卯足全力的要把他这个要把他所学习的这些的武功秘籍能够传授给他的爱徒甚至为他的爱徒打通任督二脉，有没有？任督二脉，让他有雄厚的那个内功。然后再教他所有的招式，可以来对付所有各宗派的这些武功的招式，让他能够称霸天下，有没有？哇，那个好像牧师好像在谈那个古代的那个什么武功的电影因为我很喜欢看那种武功的电影以前对，我就想说，对耶稣好像是这个情况嘛，对不对？他一定要把他生命当中最棒的、最重要的，能够传授给他的门徒，因为他知道他的门徒将来要面对的是什么。他知道，其实当耶稣慢慢的在表达他要离开他们回到父家的时候，这些门徒就开始担心了。即便门徒跟耶稣的想法对未来不一样，但是耶稣了解他们了，所以这是很特别的所以你要跟隔壁说，这一堂课是最上层的武功，一定要学来。对，这是耶稣教他的门徒最上层的武功要打通你属灵的任督二脉，让你有深厚的那个内功，然后你可以来面对你未来，包括现在你所有的挑战这是很棒的所以我们看这段经文里面牧师就提出跟我们一起来思考。首先我们看耶稣了解这些门徒听他说要离世，要回到父那里去，他们就开始担忧。所以耶稣就教导他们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能够回到父那里去。他指明了一个道路、一条路、一个能力的来源，也指明了一个光明的道路，让门徒知道，并且他应许说，我总不撇下你们，让你们成为孤儿哇，耶稣为什么会讲到这一些？因为耶稣看透门徒他们心里面的一些的真相，所以耶稣就说，我就在这个时候，我要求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哇，耶稣说他离去以后，他就请求父赐下保惠师来，而且这保惠师是可以永远与这些门徒同在的。如果我们继续看下去，到使徒行传，我们就发现这些门徒有听话，耶稣叫他们回到耶路撒冷等候，他们就等候了。在五旬节的时候，奇妙的事就发生了，圣灵充满
给他们能力，给他们口才，给他们智慧，给他们信心，给他们所有一切像耶稣一样的，让他们能够执行耶稣的工作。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耶稣清楚知道这些门徒的需要在哪里，而就在耶稣的公生涯当中，我们就看到他为什么可以把他最重要的武功秘籍在这个时候来教导他的门徒知道呢？我们看耶稣所有的言行，他很清楚告诉他的门徒说：你们所听到我所说的道，不是我的，乃是差我来之父的。我做的是父要我做的工，父不要我做的，不要我说的道，我都不做。很棒哦！耶稣一个完全顺服天父要他说什么他就说什么，天父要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这是我们从耶稣他亲口说的，告诉我们了。而这一些告诉我们，意思就是说，耶稣所做的、所说的一切的神迹奇事，都是按着天父的旨意而行，都是按着天父的旨意而行。为了什么？就是要彰显天父的荣耀，要活出天父的那本质出来。而如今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因为他清楚告诉门徒，因为我在父里面，父在我里面，我在父里面，父在我里面，以至于我知道父要我说什么，父要我做什么，而且父加于我所有我该做该说的在我的身上。很棒哦！这一点如果我们了解的话，就会帮助你们。我们就是说，如今他要求天父差派圣灵来，也内住在你我的里面，因此我们就可以奉耶稣的名来祷告，奉耶稣的名来敬拜，奉耶稣的名来做所有耶稣要我们做的，而我们就自然成为耶稣的活样板。我们说，我们就活出了耶稣。所以我们是效法基督，活出基督来。这就是主要我们明白的。我在父里面，耶稣告诉我们，他在父里面，父在他里面。如今他也要我们在他里面，他就必在我们里面。这个模式是 copy 过来，让我们可以清楚知道我们能力的源头是在哪里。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耶稣既然应许圣灵要与我们同住，那我们绝对是不会孤单的。成为基督徒的我们，不管在任何的处境当中，你总相信圣灵有与我同在。圣灵既然与你同在，神的能力岂不是就在你的生命当中？力量、信心，你所可以依靠的，都因为圣灵的同在加给你了。所以我们是不会孤单的，不管任何的处境当中。阿们。你跟隔壁说，你不会孤单，因为圣灵与你同在。来，是，所以因此我们应该要更多的来认识圣灵。我们看耶稣接下来，他就是介绍这位保惠师，让我们来体会更了解哦。他说，保惠师就是真理的圣灵，乃世人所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他说，你们却认识他，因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的里面。哇，很棒哦！他说，圣灵是真理的灵，是教导真理让我们明白的。但这个圣灵是人所看不见的，因为圣灵是灵，是肉眼所看不见的，所以既看不见，人就没有办法去体会他的存在。所以但是主告诉我们，我们认识他，我们可以体会他，因为圣灵与我们同在。圣灵在你我的里面，圣灵在我们的教会当中，圣灵在你的家庭，在你的工作的场合，在任何的地方，只要你到之处，圣灵都与你同行，都与你同在。阿们。所以我们可以认识圣灵吗？一定可以，因为圣灵就在内住在你里面。圣灵会细微的声音告诉你，这可做，这不可做，
圣灵也会透过别人来指教你什么是神所喜悦的。圣灵也会激发你更多来渴慕这位神，来敬拜他，来爱戴他。这是圣灵的作为，我们一定可以体会，一定可以了解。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能够体会的更多的来了解。其实我们如果看圣经的话，圣灵的工作在旧约时代跟新约时代有一点点的不同。怎么说呢？在旧约时代，神按着他的心意以及他要执行的工作来选召人成为他的仆人。有的是被选为先知，有的是祭司、君王，甚至是士师。但是当神拣选这一个人的时候，圣灵就进入他生命当中，帮助他，给他智慧，给他信心，给他能力，给他所有神为他所预备的一个恩典跟恩赐，为了就是要执行上帝的作为。然而当他完成了这个暂时性的工作以后，圣灵就离开他了。这是旧约的圣灵。好，我们比方来说，扫罗王，哇，神要拣选一个成为以色列第一位的王，那是不是很慎重？当然是慎重其事啊。那我们看见，当神拣选扫罗的时候，圣经很清楚记载，神的灵就进入在他里面，让他存着谦卑的心来服侍。虽然他是高人一等的，他觉得他自己是很卑微，但是因为圣灵与他同在，让他有能力来执行，成为一个王的一个权柄跟一个能力。但是呢，当他把他的眼光渐渐离开神，看到百姓，以为百姓如果不安抚百姓的话，就不会被百姓所爱戴，他这个王位就岌岌可危。当他转离眼睛离开神以后，我们看神的灵就离开他了，对不对？神的灵一离开，什么灵进来？邪灵就进来了。哇，这是我们在旧约很清楚看到的。但是到新约不一样，耶稣告诉我们，他求天父就把圣灵赐给我们，并且他说与我们同在，要内住在我们里面，与我们同行，在任何的时刻，圣灵都与我们同在，而且是永不离开我们。这是新约，神知道怜悯人的有限，神更在这个时代里面，就在圣灵的时代里面，叫我们明白，凡相信他、接受他的，圣灵就内住在你里面，就永不离开你。阿们。这是一件很棒的事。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是成为一个基督徒的，你不能不认识圣灵，因为圣灵必与你同在。你不认识他就很奇怪。如果说今天有一个客人来到你家，跟你吃饭，睡在你家里，然后走动都在你的家，你去到哪里就跟到哪里，你从来不问他你叫什么名字，你从来不问他你是从哪里来，你来做什么事，会有这个可能吗？绝对不可能吧。那今天耶稣应许，求天父把圣灵赐给我们，那成为基督徒的我们，他既然内住在我们里面，他成为基督的一个化身或者代表也好，内住来把神的耶稣给我们要赐福给我们的一切，借着圣灵都可以彰显出来的话，那你不认识这位圣灵是谁？是谁的什么？是不是这样就很可惜啊？是你的亏损，对不对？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求神帮助我们更多渴慕圣灵，会帮助我们在我们的信仰生活里面更经历神的大能大力，这是必要的。我们看耶稣说：“你们虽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何况天父岂不更将圣灵给求他的人吗？”他说：“岂不更将哦？”一个很强大的语气、强化的语气在这里。他说：“他一定
把圣灵给你们的，凡祈求的、渴慕的，一定可以得着。为什么？因为这是神要赐给人最大的礼物，这是最大的礼物哦，这是最大的礼物，你不能不管它哦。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明白圣灵与我们同在，这是对我们是一个最大的帮助。阿们。我们一起来说这句话，来，有圣灵同在是我最大的帮助。再说一次，来，有圣灵同在是我最大的帮助。对，有圣灵同在必是我们最大的帮助。然后耶稣继续来介绍这位圣灵，到底圣灵来内住在我们里面，他的目的是做什么？他说：“我以前就告诉你们了，如今呢，父因我的名所要差来的圣灵，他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并且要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话。”哇，在这里他说，保惠师圣灵的作为是什么？工作是什么？就是要将一切的事指教你们。那一切的事是什么？什么事呢？圣经有记载啊，就是一切关乎生命跟金钱的事，都要教我们明白。关乎生命跟金钱的事，这都是完全是积极的，是祝福的。阿们。圣灵要把这一切事教导、指教我们明白，并且他说，他要帮助我们记得耶稣基督所说的话，让我们更明白耶稣基督论及的天国的伦理真理，也让我们可以活出这样的一个真理的生命来。所以我们说，为什么你读圣经可能一直读要背起来很难，对不对？但是有必要的时候，神的话语就自然的从你的脑海中闪过去，你就会因为这一句话的感动的激励，让你能够逾越过这个难关。有没有这样的经验？有的举手一下好吗？哈利路亚！我们都是见证了。阿们。对，这是圣灵的作为。阿们。让我们记起主的话语，在我们被最需要的时候，圣灵感动我们。如果这样的话，你就清楚圣灵有没有跟你同在。阿们。是有的，这是我们可以清清楚楚的哦。所以保罗就这样说，属血气的人是不会领会神圣灵的事，反倒以为他是愚拙的，并且他是不可能知道的，因为这些事唯有属灵的人才能看透。阿们。对，这是属灵的事情，能够探透万物，这是一个奥秘，是只有属灵的人能够领受的。不属灵的、属血气、属肉体的，他们以为这是愚拙的事。所以我们感谢主，每个礼拜我们总是愿意摆上时间，不是花上时间哦。我说的是摆上时间，用时间成为祭物来到神的面前敬拜，这是我们最棒的一个服事。我们所呈现的，在世人来看，我们真的好像是愚拙的人，但是在神的眼中，你是有智慧的人，你的选择是神所喜悦的。阿们。这是感谢主哦。所以主的话语，它是极有能力的。但是怎么样把主的话语化为力量、能力，就是因为我们有圣灵的激发，感动我们，让我们确信主的话语，以至于这个能力就因为我们的信成为一个转化，让我们能够活出这样一个神话主话语能力的一个经历、一个结果出来。所以这是我们成为基督徒的我们要相信的一件事情。最后我们来看，耶稣说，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平安，平安。耶稣说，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意思就是说，我跟你们同在的时候必有平安。如今我要回到父那里去，我也愿意把这平安留给你们，而这平安是我所赐给你们的。什么叫平安？如果用我们可以能够比较了解的，我知道台语有一句话
很能够表达什么叫平安。一般台语我们见到人都会说啊，你假饱未哈，对不对哈？好像以前就是不容易有得吃饱哈，所以假饱就是最享受的。啊，你吃饱未哈？到12点，你吃饱未？还没吃呢，还没吃等你吃，我没请你哈。但是有一句话更棒的，啊，你有好势无？这句话棒不棒？你有好势无？这个你有好势无，不是说你肚腹吃饱了没有而已哦。你有好势无是表达说，你最近的生活怎么样啊？家庭好不好啊？那有好势无？啊，你身躯有好势无？你的工作有好势无？你的工作有好势无？你跟人的关系有好势无？你跟神的关系有好势无？有没有？哇，这很棒的一个表达呢。这就是耶稣所说的平安。这就是耶稣所说的平安。一个真正的平安，就是享有了耶稣的救恩，知道我有所依靠，所以在这样会产生一个从心里出来的一个平静安稳的心。即便在大风大浪当中，我还是可以平静安稳，我还是可以喝水。阿们。这是最上层的一个平安了。耶稣说：“这就是我给你们的平安，是世上所有不能取代的，也不能够达到这样一个境界的一个平安。”也表达平安，也表达你跟神的关系，你跟人的关系是不是在一个健康，是不是一个在和谐的一个状态里面，那也称为平安。所以我说台语的和谐不，是不是可以表达这样的？所有的处境里面，如果都很安稳，都很安稳。所谓的安稳，是你从心里面感受到的那一股的安稳，不是因为外在的一切平安、一切安稳，就叫做真正的平安，不一定哦，不一定哦。所以愿神让我们来体会了解，那忧愁跟胆怯是什么？忧愁是从外而来的，就是我们遭遇到一些的困难、不如意的事的时候，就会怎么样？会苦恼会吃不下饭、睡不好，从外来的。那胆怯是什么？是从内出来的东西哦，是会搅扰我们的灵、我们的心灵，让我们恐惧的那一种的情绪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一个人他被忧愁、被胆怯不安所困扰的话，你知道这个人生活起来就会怎么样？没有办法享受真正的平安，他会不知道方向在哪里，他会在一个没有盼望的一个时间当中，不晓得该何去何从。这是有一些人确实是有这种的情况的，但是主应许我们，如果你相信他，他要留平安给你，他要赐平安给你，这是世人所不能给的，是逾越环境挑战的，是让即便在大风大浪里面，你也知道有主耶稣在掌舵，你能够可以安稳的。这一股的平安，主已经给你了，已经给你了。但是如果你成为基督徒，你现在还活在这些忧愁、胆怯当中，可能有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你太在意人了，你太在意人的眼光，太在意听别人说你是怎么样一个人，你是被人所定义的一个生命，那你会活得很痛苦。第二个，你会太在意环境的条件影响你，让你心常常是不平的、不满足的，那你就没有办法真的活在主的平安里面。你会恐惧，会战惊，会胆怯，这是理所当然的。所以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明白神赐福给我们的是一个真正的福。箴言就告诉我们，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来，耶和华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箴言10章22节，再一次来，耶和华赐的福使人富足，并不加上忧虑。
箴言10章22节。愿主帮助我们，神爱我们，一定是为我们预备是最好的。如果你还有这一些的忧愁、挂虑、胆怯，这绝对不是主加护给你的，是你的眼睛看错了地方，离开了焦点所导致的结果。愿神帮助我们转移回来，转移回来，这是我们需要的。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来宣告：平安喜乐进来，忧愁胆怯出去。我们一起来说，来，平安喜乐进来，忧愁胆怯出去。来，我们一起来，好不好？来，平安喜乐进来，忧愁胆怯出去。阿们。每天都可以宣告哦，阿们。睡觉之前也可以宣告，早上起来也宣告：平安喜乐进来，忧愁胆怯出去。奉耶稣的名哦，你可以前面说：奉耶稣的名，平安喜乐进来，忧愁胆怯出去。阿们。对，如果你每天这样宣告，你一个礼拜你会看到牧师说：牧师，这真是良药。阿们。这是理所当然的哦。有一位知名作家跟他也是国会的议员，他在他的著作里面，他有写到说，就算临死前的一刻，嘴里还是要叼根烟，吸一下最后一口气，那才甘愿来死去哈。哇，你就知道他多爱他的烟哈。然后他就抽了37年，到37年第6个月以后啊，突然他戒烟了。大家就很奇怪，这么老烟枪的人，写的说连死了都要吸一口才甘愿离开，这个人怎么会把烟丢掉呢？哇，很多人就很好奇哦，哇，原来是怎么样？就是这个人，有一天他遇到他的一个朋友，而这个朋友其实也是他的老师，他们在一起聊天喝咖啡的时候，这老师跟他说只要知道是毒药，连老鼠都不会吃，但人类明知道是毒药，却能就照吃不误。他这一句话让他怎么样？敲醒他了明知道是毒药，连老鼠都不会吃，但是人类就是这么厉害，照吃不误呢。在谈话当中，他又说：你是国会议员你是领导世界都来不及了，但是你还是被烟牵着鼻子走，一根烟就可以把你牵着鼻子乱走，乱窜。哇！这个老烟枪，这位作家当机立断，他说：我决定要戒烟，并且他真的完成了。结果就是他真的把他的烟丢了。其实这是人类的一个写照，不是吗？明知道是毒药，但是就有人，包括你，包括我，都还是往嘴里塞，对不对？明知道是毒药，是什么毒药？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手里拿的毒药是不太一样的。但是我们知道那是毒药，但是还是往嘴里塞。求神怜悯我们，让我们能够觉悟。若靠自己，真的很难。因为保罗就知道这个道理，他说：立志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所以，但是保罗不是在这里就绝望了，他给我们更清楚的，他找到了一条出路。所以他说：我真的是苦啊，谁能救我脱离这取死的身体呢？他说：感谢神，靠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就能脱离了。阿们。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来，我真是苦啊，谁能救我脱离这取死的身体呢？感谢主，靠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就能脱离了。阿们。是，愿神给我们不但有智慧，可以分辨你手中的有一些毒药，你怎么样去面对？该丢弃的，该斩断的，你要凭信心奉耶稣基督的名，因为祭司已经让你分辨是什么是毒药，绝对不是你自己，一定是圣灵的提醒，圣灵的作为的结果。
而最关键就在于你怎么决定这手中的这个毒药，应该是要放掉的，应该是要掩埋掉的。愿神感动我们，让我们清楚来了解，靠着圣灵，我要远离毒药。阿们。我们一起来宣告好不好？来，靠着圣灵，我远离毒药。再一次，靠着圣灵，我远离毒药。阿们。我说了，再说一次，每一个人的毒药不一样哦，成分不太一样的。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真的去看见什么是我们生命当中的毒药。好，我们一起来读这一段的金句。来，你们虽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何况天父岂不更将圣灵给求他的人吗？路加福音11章13节。再一次来。主耶稣已经祈求天父把圣灵赐给我们了，愿我们更懂得去接纳他，相信他，去领受他对你我的启示、光照跟教导，因为他所引导我们的绝对是一条蒙福的道路。阿们。耶和华所赐的福，使人富足，不会加上忧虑的。阿们。我们起立，我们一起来唱这个诗歌。
圣灵，我们谢谢你，你在我们教会当中自由运行，按着我们的渴慕，你开启我们的心，能够接受你，接受耶稣基督永与我们永在。我们也谢谢你开启我们的脑袋，让我们更认识真理，因为你是启示真理的灵。感谢你，你教导我们常常记住耶稣的话，以至于他的话成为我们的脚前灯，路上的光。感谢你，你就是这么的让我们渴慕。我们欢迎你与我们永远同在，你的能力运行在我们当中，叫我们去分别什么是善，什么是恶，走在什么是光明黑暗当中，来走你喜悦的道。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我们的教会祈求你继续的引导，我们的国家社会祈求你继续的开启你的智慧，教我们走在蒙福的道上，除去忧虑胆怯不安的心，让我们带着平安喜乐内住在我们，也活出来。感谢你，听我们祷告，奉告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请坐。这时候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爱，也是信心的行动。请我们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今日到主施恩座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圣灵触摸，重新的灵，报答主恩，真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奔向这理想这里，分别为圣归于你。今日到主施恩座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圣灵触摸，重新的灵，报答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恩上加恩，遇上这里，分别为圣归于你。恩上加恩，遇上这里，分别为圣归于你。请做事工分享。弟兄姐妹，大家平安。这个时刻，我们一起来关心教会的消息。在3月7号，我们的培育学校的更新营已经开始了，所以呢，如果你已经报名的话，请你必须要先领我们的会前读本，然后呢，你看完之后呢，让你的小组长签名。所以呢，你的会前读本呢，在3月7号礼拜六，就是接下来的礼拜六呢，你必须要把它带到教会来，然后呢，要一整天的上课，所以呢，先前你的体力啦，好，你都要预备好。
那还有就是因为我们都有放冷气，所以呢我们也自己只要预备个外套哈，保暖的外套。好，那我们呢是9点开始，我们在9点之前要准时的来报到哈。好，再来就是我们的幸福小组的启动幸福小组的启动哈，我们来看到我们的周报的第4点。好，周报的第4点哈，我们的周报里边好。这边来改一下哦，幸福小组启动现况正是传福音的契机，正是传福音的契机哈。好，所以呢我们这一次的幸福小组的启动呢，跟往年不一样，就是我们往年有我们的启动秀，那启动秀呢对我们每一个小组带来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激励跟眺望。那今年呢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呢我们这个启动秀呢，我们就这一次先不用这个启动秀，但是我们的幸福小组的同工们，还有我们的组员们，我们都要到台上，我们要一起在这里领受牧师的祝福以及差遣哈。所以呢有报名的，我们就能够领到奖励金哈。好，所以我们去年呢，透过幸福小组有36位受洗。所以在今年，在这个疫情的时候，正是我们传福音最好的机会。我们收到在中国这边有很多人，他们真的是不晓得他们接下来要往哪里走，但是他们一直寻求福音，他们要寻求一个信仰。那个信仰呢，如果他没有进到耶稣基督里边呢，他可能就进入到另外一个信仰，而那个信仰没有办法带来永恒。弟兄姐妹，在我们的社会的现况，神要给我们的功课是什么？现在正是基督徒传福音的机会。我们不等现在不把握机会，要等什么时候？我们求圣灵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属灵的眼光，属灵的眼光看到神的心意，要我们借着这样的一个时机来传福音。所以教会我们每一个细胞小组都要动起来，还有好几个细胞小组还没有动起来的，希望我们不是在沉睡当中，小组长要勇敢的带我们的组员，我们要一起动起来。你越不动，你这个小组就越不动，组员就越不动，因为他没有传福音的经验，他没有经历。所以铁三角同工，你一定要成为榜样，一定要成为榜样，一起来做，一起来把我们的传福音这样的一个使命放在我们里头。所以每一个幸福小组我们都动起来哈。好，那另外呢，在我们的祷告殿里边，感谢主，我们的祷告殿每一天几乎都有人在4楼的祷告殿跪下在那里祷告。所以呢，也有很多人有收到祝福卡在上个礼拜呢有发75张出去，这个礼拜呢有80几张，好，80几张。所以呢有一些弟兄姐妹，你的手上都会拿到我们的干事他们所收集的，就是有人在祷告殿为你祷告，你就可以收到那祝福卡。有收到祝福卡的举手一下。有收到祝福卡的，好，像这样的祝福卡，好，所以你的祝福，你相不相信别人为你祝福的时候，你必定得着这样的应许？阿们吗？阿们。所以这个是我们永光教会大家弟兄姐妹彼此相爱、彼此尊荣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记号。好，所以呢，我们的干事呢会把人为你的祝福，然后呢他就会贴在这个里面，然后送给你。好，送给你。所以呢，我们看到那个4楼的祷告殿十字架旁边充满了大家的一个祷告卡哈。好，所以不仅是在教会祷告，在家里面我们也是一样是祷告。为什么要再回到教会圣殿来祷告？因为这是一个特别的记号，也是神要彰显他特别的作为。好，接着，好，我们今天呢，3月1号，今天是3月1号嘛哈。我们增聘蔡慧燕姐妹担任我们的事工干事，那她所负责的是国度的宣教部分，包括学校、校园、职场，还有家庭的部分。那林怡杰干事，她原来所负责的区块，现在调整为影音跟网站的管理。所以呢，我们在相关的事务上面，如果要找他们的话呢，不要找错人了哈。好，那我们
介绍一下我们的慧燕。好，这是我们的慧燕姐妹，神给她有很多各方面的才华，特别是在学校的教育上面，她担任过学校的辅导室的他们的助理，还有担任过代课老师。那她也接触过很多的得胜者，还有彩虹妈妈的这样的一个课程，所以她接触很多的家庭跟家长。那神呢使用她在永光教会，然后在这个整个的宣教事工上面呢，他跟牧师要一起同工，所以我们要常常为我们的慧妍干事来祷告。那另外的怡杰干事呢，怡杰呢他呢现在是转为影音跟什么网络好网站哈。对，那如果这个部分呢，以前呢是我们的幼文执事。还没有同工在帮忙，都是我们的幼文执事呢，他特别拨他的时间来协助这一区块。那现在呢，就由我们的怡杰干事他会负责这个区块。好，所以呢，我们也感谢主，请坐。好，所以现在在教会里边呢，有4个干事哈，有4个干事，他们各司其职，所以呢，我们也按照需要如果有什么样的情况，就可以来找负责的同工。好，接着。还有吗？好，从这个礼拜6开始呢，我们要有联合圣歌队，我们要复活节，为了复活节来练习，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弟兄姐妹都可以参加，除了那个更新营之外的人都可以参加。那参加更新营的人就要参加更新营哈，你以后就有机会可以参加诗班。那再来就是3月的第4周的那个礼拜6，我们会有音乐课程的训练，所以请各小组的组员，我们诗班的同工都能够报名来参加。好，另外呢有一个我们从去年开始举办的，就是4月12号，我们会利用复活节的下午，我们为弟兄姐妹举办了慎终追远的纪念祝福礼拜。最主要就是让我们的家人，可能是你的爸爸妈妈，或者是你的爷爷奶奶，不管他是基督徒，或者是他不是基督徒，只要你是基督徒，你可以把他的相片、电子档案，然后呢传给我们的子灵干事。我们在慎终追远当中呢，我们会播放他的相片，然后我们的家族都可以邀请他们一起在教会里边做一个非常神圣隆重的一个追思礼拜。这个呢也是在向我们的家人传福音。这个也是让我们的家人，因为我们现在有很多新的弟兄姐妹呢，都是第一代的来到教会，那他们不晓得到底我们基督教对于这些的祖先，过往的祖先有什么样的纪念方式，所以很多人会回到以往的信仰的模式去了。但是呢，我们既然成为基督徒，我们有另外一种的慎终追远的一个追思的方式。那这个就是在我们的教会，我们会联合来举办。所以呢，我们现在开始报名，好，开始报名。那你的亲人如果有过往的，那你就可以报他的把他的相片、他的名字，然后他的年岁，然后以及呢教会的代表人，如果是我潘牧师报名我的爸爸要来追思，那我是代表人，我就用我的名字，然后我的家人可能总共有6个人要参加，那当天呢我们都会安排。之后我们会有茶点，也是一个联谊，所以这个很重要的是在帮助我们弟兄姐妹对于祖先呢，知道要用什么样透过神的方式来追念他们。好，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个追思的纪念祝福的礼拜。好，请我们弟兄姐妹也都可以把握这个机会。好，再来。好，这个烈火特会呢，在周报上面呢，我们可以来报名，我们也来留意一下这个时间。好，我们继续为这位梁约翰弟兄来祷告。好，另外就是黄玉女姐妹蒙主恩召，那这位玉女姐妹呢，她也是出信的，那她蒙主恩召，但是呢，她的告别是因为他们的家人没有信主，所以呢，他们的家人就不同意用教会的方式。所以呢，我们只能够表示对他们的一个敬畏。所以有一些的组员或者是组长，我们在我们的组员牧养上面，
在这个区块呢，也要先告知他们，教导他们。也就是我们基督徒呢，如果离开世上，我们知道我们的灵魂要到哪里去？要回天家，要回天家。所以呢，在世上的最后一层，教会、牧师、我们的弟兄姐妹都会来告别，然后会用最神圣、最隆重的方式，用教会基督教的方式来告别我们的亲人。所以呢，在当下第一时间，如果我们的家人有人过往，第一时间要找谁？找牧师。即便凌晨3点、4点，都要打电话给牧师。因为我们现在呢，如果呢断气过往，然后呢你就找葬仪社的话，那葬仪社通常呢，他们都用他们的方式处理了。而且现在的葬仪社呢，他们呢不管你什么教会的，他可能就找他们的礼仪师来当牧师来帮你送别。所以呢，我们都知道，现在有这样的一个模式的时候，我们要说第一时间都不用害怕说牧师会吵到牧师，你就是打电话来，因为第一时间是最重要的，不然你就要告知你的组长，好，让我们能够接手，然后从头到末了，我们为这个家庭带来一个安慰，也带来一个尊荣。好，所以呢，这也是我们刚受洗的弟兄姐妹，刚进到教会的人，我们所知道的这样的一个方式哈。好。那再来呢，我们这边呢，特别在上个礼拜，我们的老姐妹潘春枝姐妹是我们的老姐妹，那她在搬到林口去，所以呢，她告别式是在林口教会举行。我们的教会永光教会有20几位，我们的信志长老带领我们20几位的弟兄姐妹到了林口教会，在那里参加春枝姐妹的告别礼拜。那我们的春枝姐妹呢，她的儿子、媳妇、孙子呢，他们今天还有女儿，今天特别从林口回到永光，然后来参加我们的礼拜也要向大家来致谢关怀这个家庭。他们本来说如果那个时候时间可以的话，他们还想告别是要回到永光教会来举办，因为春枝姐她是在永光教会走过，所以她对永光教会的印象非常的深，她很爱教会。但是没有关系，因为他比较靠近林口，所以就在林口教会举行。那他的家人，他的儿子潘俊平，他的媳妇呢春莹，还有女儿潘丽玲，以及他的孙女潘恒宇，他们都回到我们永光教会，请站起来。那他们要向我们弟兄姐妹鞠躬礼，来向我们答谢，向我们答谢哈，谢谢我们关怀这个家庭，感谢主。好，请坐。我们的恒宇哈，恒宇是我们青少年第1届的青少年的弟弟妹妹们，你们看一下这个姐姐，好，姐姐，好，有听过她见证对不对？我们也感谢主哈，恒宇呢，他在巴黎留学，那他呢去年有1年的时间是在中国的北京中央音乐大学里边，在那边担任他们的教授所以呢，他那个时候呢都常常跟我们的少华。好，刚好都在北京，所以呢，少华呢，他的咖啡屋呢，需要音乐演奏的时候，小鱼就过去了，非常的好用哈。那小鱼呢，他现在呢考上了英国的 BBC 而且呢，在那里是终身业哈，所以呢，他从法国会搬到英国的伦敦去，这也是神给他的祝福。我们青少年第一任的姐姐哈，所以呢，她是一个充满了神恩典的，所以呢，现在神呢把她带到英国，到那里继续的在那里有工作，然后在那里服侍神。小鱼姐姐呢，她说她的生命最大的一个价值就是她认识神，所以她在她的工作上面呢，她一直都是以神为首位，所以到哪一个地方都是找教会，就到教会那里去服侍神。阿们吗？他找的对象也是要基督徒的，对方呢很难，在法国呢找到基督徒好像不容易，但是呢他就等候他成为基督徒的时候再结婚，所以这就是一个蒙福的一个信仰在他的生命当中。阿们吗？阿们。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一同起立，我们彼此来祝福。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
为我们祝福祷告。愿天父所差遣的圣灵与你们同在，与你们同住同行，让你们有他的光照，他的启示跟提醒，活在主的爱中，活出神美好的见证。更愿天父大大的赐福你跟你的家，让你们经历他所带来一切的丰盛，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上帝祝福我们，下个礼拜见，请坐。